鹿柴，五言绝句，唐，王维。空山不见人，但闻人语响。返影入深林，复照青苔上。鹿柴，五言绝句，唐，王维。空山不见人，但闻人语响。返影入深林，复照青苔上。短短一首五绝，却成为了王维举办的对比艺术展。前两句是动与静的对比，运用了以动衬静的写法，以偶尔的几句人语来反衬山的空旷。这空并非空无一人的死寂，而是声音回响却不见人迹的清幽。后两句则是明与暗的对比，夕阳的余晖照在青苔上，将最光亮的东西照在了长在最幽暗角落的东西上，既幽深又光明，有声有色，光影交错，真是一件诗中有画的艺术品。